加急，紧急维修一个电路故障。监控室里面的电路本来用的好好的，突然之间断电了，监控也不能看了，烧的电器也不能用了。现在都不管了。现在是都没电是吧？都没电是吧？没了，就要两个换下来的吧。这现在这个不能喝吗？啊？这个现在不能喝啊。那个我一喝没电，我是想喝了。喝没电是吧？喝没电。这个是空调好像是，我写的是吧？好像说也不跳闸，就是没电。没电了。这是外包的活，所以也没有这么多花花肠子，直接送电测试。测量线路，火线没电。测量上面进线口，火线也没电。没电啊？那就拆掉盖板，看一下线路走向。这路线是直接从这个大断路器上引下来的。测量上面的进线端，火线电压正常，明显这路线有烧坏的痕迹。测量出线口没电。3项电测量其他2项，电压都正常。这个烧了。断路器坏了，上下触点不导通。但是像这种活不能及时修，还得上报。你一关了给你喝哈。那个大火烧了。重新断电再喝闸，看一下里面的接触点能不能吸合，还是白搭。一弄就大火这里。没换的这个。这边正常，上边不正常，里边触点烧了。你是换这个断路器是吗？要不换的话，你这个就用一个空调和插座，也可以从上边取电。你跟领导说声是吧？跟领导说声。咱那个大断路器坏了。大断路器？那个黑色大断路器坏了。如果要换大的断路器吧，这个断路器得个好几倍，得30倍吧。如果说你要不换的情况下，用电量不高，可以把这一项改到其他项上，到时也能用。这一项是什么？我说这一项是什么？这一项它是管理一个空调，还有一个那个咱的监控。你觉得是那个什么先改一下吧。先改一下，先用着。改一下先用着，然后等着他那个什么，等着他们再那个什么，还得给领导汇报的。要不先用着，你汇报完之后，要是换的时候再过来换。行，断路器是吧？对。你让那个谁让老张拍个照片，你给他指一下是哪一个。行，好的。行吧。行，好的。好的。像这种活得按流程，什么时候报下来，什么时候再来换这一个大的断路器。先让他拍个照片，然后上报。好了哈。这一路用的电器也不算多，那就把这一个放在 B 项上。一个小监控室临时用没问题，检查一下线路有没有虚接。先断掉下面这2个漏电保护器，再合正闸。测量 B 项电压，电压正常。测量进线口电压也正常，零线0伏。现在我们合分闸，测试用电器、空调正常。行了。等他包完再说吧。包完了说吧好。你这边货多，我去年从你这边维修那个到现在还没给我包嘞。说的外包的说的3年到期了。这都行了，没事了。测量这一项电流也就11安左右。你当先用了吧，等他包完再说吧。其实像这种接一些外包的活也不错，只不过结账不太及时。好了，维修结束，感谢各位的观看，请大家多多指点。